好的，现在有很多朋友问我啊，宇智老师，你的防旗为什么这么硬？那么有什么诀窍吗？那么我也是做了一套音效，因为防旗的这个减伤都是8秒钟的，所以我做了一个7秒钟的音效，这样子有音效的时候你就知道你有减伤。比如说我开刺客防御者，看到没有？它就有音效，有音效的时候就代表你大概率是不会死的，然后音效结束的时候就代表你减伤结束了，然后你开远古猎王也是的。你其实不用看监控，你听音乐就能知道你自己减伤是否存在，包括破咒跟无敌，破咒跟无敌都是有的。所以说就是打的时候，你可以无缝的听音乐去开出技能，那你大概率就不会死的。然后这个音效我也是到时候已经放在我的一个专属资料库了，到时候大家可以去下载。